好，另外呢，台湾市展会的预理中心第一时间也动员了在地社工，电话访问关心服务辖区受助的1200名的资助童以及其他家人。若只有少数案家因为住家龟裂倾斜，暂时不宜待在室内，那么由社工来协助到县府安排的饭店安身，并且将持续来关心服务家庭的受灾情形，给予更多协助。0918地震造成花莲玉里桥梁断裂，建物倒塌，人员伤亡。台湾世界展望会玉里中心第一时间即刻动员在地社工，透过电话关心服务辖区内受助的1200名资助童及其家人，确认生命安全无虞，并将少数案家因住家龟裂倾斜，另外安置在县府安排的饭店安身。社工们也前往瑞穗搬运采购物资，陆续分送给需要的案家，协助减轻恐慌。以前有遇过台风啊、地震啊，都没有让你觉得害怕吗？没有呢，就这次的比较严重。台风的话还好，不会没有裂，地基没有像现在这样子裂开这样。是因为这次比较晃哈，晃动你会害怕这样。对，真的太厉害了。就缺水啊，那物资，他那个展望会有来，给我们物资，谢谢他们。你现在最担心的部分是哪一个部分？家里啊。对，安全上哪一个部分你最担心？最想要赶快把它弄好。就是家里，很怕它倒了，因为它是铁皮，它一直震动啊。后续我们针对我们这个区域的服务案家，也都会透过社工员的外访。评估会诊资料之后，我们会进行所谓的生活重建的工作，包括家屋的修缮，以及家庭里面可能需要的一些卫生设备的一些添购。那我想这户案家因为涉及到比较是整体环境的因素，因为它就盖在山坡地，那现在因为地层的一些滑动可能会导致于整个住家的结构这个基础的不稳。那我想面对这样的问题，我想并不是一个非营利组织可以完全来协助处理的。对，那这边就是会可能也需要做点呼吁就是我们许多在偏乡地区比较弱势的家庭生活的区域，他们面对灾害后的生活重建可能会是更复杂的一个状况。那非常需要各个资源包括来自于公部门、第三部门的一些资源来整合那甚至有需要提供相关的一些行政的协助或法务上的协助，这都非常需要那才有办法协助这个区域面对到同样议题的族人的一些家庭他们可以去解决他们居住安全的问题。市展会东区办事处长萧文荣表示，市展会在玉里服务长达47年，经全面调查，受地震影响的玉里、凤林、关山、成功等中心案家人身安全及灾损情况，截至目前为止都平安。唯有玉里灾损较严重，不少案家暂时不敢进家里，也有案家住在山坡上。社工员已协助将重要的物品随身携带，一旦有紧急情况或余震，就先撤离。记者蒋邦彦玉里镇报道。